慢走啊，姐，慢走啊，姐。拍谁？哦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哦，对不起，哦，黑衣男二话不说，抓起棍棒狂殴，直播主不断哀嚎求饶。你自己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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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
刻报警求救。我头被打到，你是被怎么打到？被人家打头，不认识的人。直播主自称被不认识的人殴打，尤其头部更是被重点招呼。他到哪呢？他不见了，他踹我头，踢我肚子。在学校里面？对，我在里面被打的。我在里面拍废墟的影片，对，突然被打。头被打，肚子也被踢了好几脚，全身都是伤，痛到快走不动。他们好像戴帽子跟口罩，4-5个人吧。打完你就跑走了？我现在想吐。等一下你到医院去。这起暴力冲突发生在台南归仁区一所废弃中学，直播主探险直播造人为殴，全部播出去。本分局依规定受理报案，并刻证调阅监视器，厘清侦办中。直播主废墟探险被围殴，痛扁一顿，不排除可能跟人有恩怨，警方将全力侦办，尽速把人逮捕到案。记者来观察王书宏台南报道。海皇 XO 干贝酱，这款干贝酱呢，里面真材实料，比方说。它有这个严选的大干贝，那么另外呢，在这个里面你还可以吃得到这一颗一颗的这个鲍鱼，非常非常的新鲜而且肥美，欢迎大家可以利用我的 CTI 798的代码来上网代购。